当地时间2月24号，乌克兰局势急剧恶化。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报道，俄罗斯部队已经控制了基辅附近的机场。中新社连线专家拆解乌俄后续走向。察哈尔学会高级研究员王冲认为，俄罗斯此次的军事行动应该会在72小时以内结束。我的判断是72小时，72小时如果搞不定这事儿，对俄罗斯来说就有点麻烦。就是为了这72小时，俄罗斯是做了多方面的进行准备。乌克兰它是一个这么大的主权领土各方面独立的国家，你不可能是以这种方式来占领它。军事评论员吴健认为，俄罗斯利用闪击的模式解决乌东顿巴斯所面临的安全危机问题，很有可能是在与北约进行政治上的博弈。吴健判断，军事行动或许将持续2周左右。我个人的一个参考值呢，恐怕是14天。14天，为什么呢？这14天其实恰恰是联合国安理会讨论并且采取具体措施往往需要的时间。目前尽管俄罗斯有自己的安理会的那个至关键一票，但是呢，国际舆论的压力还是存在的。我个人的看法，未来很有可能会采取一种所谓的和北约进行一种悬崖式的一种对撞对冲，来换取对方的某种政治上的一个博弈。吴健认为，俄罗斯此次的军事行动更多的是对北约画出一条明确的红线。大家都关注到，俄罗斯的军事学说里面已经把颜色革命、混合战争等等都纳入到安全威胁。所以我个人的看法，这一次俄罗斯的重拳出击恐怕更多的还是要基于要对北约和美国画出一条明确的一个红线。第二个就是对溃疡面、颜色革命的发起源等等进行一种军事性的某种程度的外科手术切割，这一点恐怕成为它的一个主要的用途。对于后续走向，王冲认为，鲸吞乌克兰应该不在俄罗斯未来的计划当中。我觉得普京要的结果就是迅速占据优势，把基辅的重要位置拿下，让亲俄的上台。在乌克兰内部有很多的这种很强的这种亲俄势力，虽然没有亲西方势力那么多，但是有一定的这种好的基础。那找一个亲俄的势力上台，宣布也或者说也和白俄罗斯一样，我们一体化了。如果这样的话，就能迅速的解决问题。